如来真实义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：君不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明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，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，五蕴浮云空去来，山土水泡须出没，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，若将妄语诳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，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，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，彼来曾经未曾没，今日分明须剖析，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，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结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常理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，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，近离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念得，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，调骨神清风至高，貌遂骨刚人不顾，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，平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，无价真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令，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节六通心地应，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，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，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顿入不思议，观二言是功德，此者成无善之事，不因上棒起冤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，中一通说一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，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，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，相向奔波失却位，天龙即听生心愿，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为三禅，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，行亦禅，坐亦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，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劳毒药也闲闲，我师见得难登佛，多劫曾为任汝仙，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入了无生，余诸荣辱何忧喜，入深山住难诺，曾隐幽睡长松下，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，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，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，视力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，真是无为实相门，
一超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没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我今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坡解虎溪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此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隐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大空，播因果，满满当当遭殃祸。气由着空并亦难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剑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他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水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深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禅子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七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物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空虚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密集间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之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罗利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闯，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寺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浅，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实现，心法双忘记，性即真。撮摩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敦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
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三坛岭无杂树，欲觅生辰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牵竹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请，有疑不决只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者龙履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厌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渴者，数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塔绝须醒，多年狂作风尘客。众信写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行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癌，空拳纸上生死劫。子违越狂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因须还宿债。讥讽晚餐不能餐，并欲以往真得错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犯众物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无畏说，身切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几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碎身为足丑，一具两人超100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亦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哦，一切圣贤如电浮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龙漫净土，谁见螳螂人俱彻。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悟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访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谷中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
老母降下通天鞘，无影3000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照起这日月，头顶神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元冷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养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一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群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冯婉萱，姓氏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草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世所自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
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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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各位点。